我绝对比他唱的好。哎，我老表也是有实力的。我不行。你不信，我现在唱一首歌给你听，好不好？我不听。啊？我不听。好尴尬。来一首吧，来一首。啊？我行吗？我唱首歌给他听一下。没事，可以。什么歌？啊、你唱什么歌？我唱一首。哎，被他这么一搞，我都没什么心情了。我唱一首那个王杰的《安妮》吧。安妮是吧？啊，对。这失恋的 啊对，失恋的吗？我现在感觉我都快失恋了。是吗？啊，那就行来，安妮啊，你听好一点。来，加油了没有？喂 ，Hello。加油。有个。唱好一点，我是怎么唱的？事到如今，不能埋怨你，只恨我不能抗拒命运。时时刻刻沉醉爱恨你，谁知悲剧早已注定。闭上眼睛，想起你的情，让忘记你我曾有的约定。长夜漫漫，默默在哭泣，心中无限痛苦呼唤你。失去你，爱你，我无法忘记你，爱你，我用生命呼唤你，永远地爱你。唱的不好听吗？没有他唱的好吗？帅哥，你说我有没有你唱的好？可以啊，可以吧？很棒。我这个值不值20块？好不好，我不知道吗？你这个值200块，是200块了吧？没有。你是这个的哈，可以是这个的哈，可以。唱的好不好，还要给人家比一下。可以。心里没点数吗？我哪都理你。来，试那边。超级尴尬。这个，那就这样，给我送你们好吧？送你们不用送啊，不用送，啥？啊？这边。啊，没，送你啊，不用，下次记得点我哥，下次记得点我哥，知道了。给，这个是辛苦钱，拿着。